原标题美媒称慈禧是中国女权先锋，挑战国人底线。文观察者王马雪，这位权倾天下的中国太后是女权主义者先锋。7月10日，纽约时报发表了一篇主题文章，慈禧女权主义先锋。是的，您没看错，纽约时报报道截图，作者是纽约时报北京分社社长裴洛斯 Dan Perlmutter。 文章称，铁腕慈禧可与维多利亚女王比肩，修正主义者们正将慈禧视作女权主义者。至少在19世纪晚期的语境中，那时中国女人的待遇也就比他们好一点点。在中国，强势的女人常被刻画成渴望权力的人，有时甚至是非理性的，并缺席于政府高层。而像希拉里和默克尔这样的政治女强人，当代中国没这号人物。如果希拉里才能作为女权主义的代表，那顺着这个逻辑，找到慈禧也确实是其中之一了。估计有人要问了，那武则天呢？文章写道，从1861年到1908年去世，把这个统治清朝近50年的女人作为女权主义理想范式是可以理解的。颐和园作为慈禧挪用巨额军费满足自我享乐的标志，文章却轻描淡写的写道，也许是为了那些摆脱压迫性限制，作为清王朝最后几十年实际统治者，慈禧太后重建了一个梦幻般的仙境——颐和园。作者念兹在兹的，让我们在19世纪晚期中国的语境中重审慈禧，到底是谁该醒醒，看看当时的中国处于怎样的绝地。不过，这样的慈禧还是被作者 diss 了一下，认为她未受过教育，从未为了个人自由而奋斗过。能否满足女权主义先锋的条件仍存在争议。中国崛起也好，慈禧将慈禧鼓吹成女权主义者先锋的，此文并非头一个。2013年，英籍华人作家张龙写了一本名为《慈禧太后启动现代中国的皇妃》Empress Dowager Cixi T H E C O N C U B I N E A G O U H O L A U N C H E D M O G B R N C H R A A 的书，就是图为慈禧证明，在张荣笔下，慈禧聪明、爱国、思想开明，具备一个女权主义者的雏形。虽然清朝的官僚系统充斥着狭隘的、厌恶女人的男性精英，但是他顶着压力，带领原始的中国步入了现代。张荣得出结论称，慈禧是一位杰出的女政治家 Amazing stateswoman， 是一位卓越的人物，过去百年受到了最不公平的对待。慈禧太后启动现代中国的皇妃，作者张荣根据张荣的新书《慈禧手握重权，意志坚定》，其治下的大部分现代化项目都应归功于她。只不过在许多情况下，慈禧太后受到了一些人的阻挠，这些人有时是外国势力收买的爪牙。张荣的这本书如此赞扬慈禧，一些历史学家感到难以深信。纽约时报介绍称，在香港的外国记者会发表演讲和回答问题时，张荣曾辩称自己的作品迟钝公允，同时也承认他确实产生了对慈禧的同情。我觉得自己走进了慈禧的内心。纽约时报在2013年曾不止一次推荐张荣的新书，发表过昏庸的慈禧也有开明进步的一面，中国的繁荣归功于慈禧太后等多篇文章。在纽约时报的转述下，张荣甚至想将中国崛起归功于慈禧。文章宣称，过去30年中国的发展超过了印度和几乎所有的发展中国家，这一事实引发了一个难以回答且充满政治意味的问题：是谁为中国的改革开放奠定了基础？张荣给出的答案是慈禧。这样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是在挑战中国人底线。中国游客给出不同答案。纽约时报台介绍，另一位中国学者张宏杰以颇富同情的笔调写了一篇题为《女人慈禧》的文章，介绍了她的事业，并收录在一本名
为千年悖论的文集中，文章开篇是这么引入慈禧的。然而正当中国几千年来首次因为文化碰撞而陷入空前的困难之时，却有一个女人凭着自己超人的胆量和聪明，绕过重重阻碍，出现在历史的聚光灯下。纽约时报称，张宏杰强调慈禧是吃了没受教育的亏，而且她在统治的最后阶段还为自己的错误做了补救。慈禧仍是个负面人物。张宏杰认为，尽管他正面的刻画了慈禧，但没什么影响力。裴若思的文章称，慈禧将维系清王朝放在第一位，就像一切为了家族的迈克尔·柯里昂电影《教父》主角、黑手党家族首领阿尔帕西诺饰演的克尔·柯里昂。他有着最无情最精明的政治头脑，就像一个黑帮老大。2002年来到北京的美国作家历史学家张志迈在接受纽约时报采访时这么形容，张志迈正作为导游带着游客参看颐和园，他向外国游客讲解道，慈禧太后为了庆祝自己60岁生日重建了颐和园，游客游览颐和园图园。纽约时报在颐和园采访了一些游客，询问对慈禧的看法。一位姓叶的小学女教师表示，她并不同情慈禧，她过着骄奢的生活。而与此同时，中国人民正饱受苦难，当你像中国那时那样落后，人们就会欺负你。纽约时报记者还叹息道，颐和园礼品店里都没有卖慈禧的画像，只有印着她书法的几件粉红色丝绸作为挂饰售卖。一位年轻的女售货员表示，没人喜欢她，她在历史上很糟，谁会买关于慈禧的纪念品。不过纽约时报还是找到了所谓能理解慈禧的人。一位18岁的大一女学生受访称，慈禧作为一名女性，不能像男人那样在政治上做决断，我认为应该把她视为一个真实的人，她有她的缺陷，我们应了解她所处的时代。美媒粉饰慈禧为了啥？美国作家斯特林·希格雷夫在 Stalin's Zia Grave 在1993年的传记作品《神秘的龙女》慈禧太后 Dragon Lady TATLIFEANDLBJENDOFGHELASTEMPRESSOFCHINA 中写道，在慈禧生命最后的十年，她试图通过使自己更平易近人来改善形象，尤其是对西方外交官。然而这份努力最终也没有成功，他无法摆脱这样的形象。和西方许多皇室成员一样，最能提起他兴致的还是他的狗、园艺和考究的衣服。神秘的龙女，慈禧太后这种看法很可能受美国公使夫人萨拉康德写的北京信札，特别是关于慈禧太后和中国妇女所影响。这本书对慈禧好评有加，书中描写了康德被招待的场景，慈禧邀请他们进餐、用茶、游船，赐予了厚赏，还亲自给夫人们戴上了珍珠戒指，慈禧和外国公使夫人、贵妇合影。可是用这种说法为慈禧洗白合适吗？难道不是更折射出慈禧对待国人和洋人的迥异态度？慈禧在世的最后几年，她以老佛爷著称。纽约时报称，一个相对友好的传记作家把这说成是一个爱称，而其他人则将之视为一个恰当的蔑称，因为慈禧几乎未受过教育，无法被其他女性效仿，并导致清王朝的分崩离析。作为清朝晚期的实际统治者，慈禧当然是一个有功有过、值得研究的历史人物，但纽约时报硬要和女权扯起来，并鼓吹成一个起源式的人物，用意也是司马昭之心。这种所谓的政治女精英才算女权主义代表，女权主义者们也不可能苟同吧。试问慈禧的垂帘听政对中国女性地位提高有所帮助吗？而这番重述历史的潜台词
也在于对中国当代妇女解放事业的否定。妇女能顶半边天。1949年新中国成立以后，中国妇女地位的变化有目共睹。作者不从各个角度做对比，仅拿一个并无代表性的女性说事。观察者网去年报道过一组数据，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去年五月，微信号郁闷头头在数据惊奇强悍的中国娘们儿碾压世界的中国妇女劳动数据一文中提到，在美国国家劳工部网站2012年发布的国际劳动力对比图表中，用了2010年的数据，且之后没有发布过新的此类数据。中国妇女劳动参与率高达 68%， 这一数值远高于世界其他主要经济体，美国约 59%，德国约 52%， 法国约 51%， 日本约 48%， 印度约 29%。 图源美国国家劳工部网站观察者网汉化。虽然劳动参与率只能反映出女性地位的一小部分面貌，中国的妇女解放运动也任重道远，尤其是政治参与度有待提高，但要拿女权说事，还是关心下广大的中国妇女同胞吧。一两个所谓的政治女强人并不值得女权主义者们的小确幸，祭出慈禧就更沉了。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